丹纳斯台风重创大台南地区，许多地区现在仍然是没水没电。住在台南佳里区的居民是苦不堪言，就有民众抱怨家里冰箱泡水已经连续坏了2台，根本就没有办法保存食物。也有在当地住了20年的老人家，在回忆当下屋顶被吹翻，是难过到哽咽哭了，表示根本没有遇过这么严重的灾情。现在只希望能够尽快恢复供水供电，才能够好好修复家园，恢复正常的生活。丹纳斯台风为台南带来了强烈雨势，造成多地传出淹水灾情，有些地区甚至传出积水淹过小腿肚的状况。台南佳里区已经从礼拜天开始停水停电了好几天，让居民是苦不堪言。这几天停电停那么久，冰箱的东西还好吗？都坏掉啊，然后复电，然后一台冰箱又坏掉。水菜坏掉啊，肉类的、鱼仔类的，粽、水饺拢无去啊，拢洋去啊。洋去。鸡肉甲猪排拢臭去啊。那时候我真的吓到了。那时候吓到会抖。我妈吓到全身发抖。是哦，阿姨你吓到全身发抖。没。哦，惊死！阿姨过来。阿姨不要紧啊。老人家哽咽表示，现在家里都泡着水，一想到清理家园就压力大到睡不着。尤其在回忆当天屋顶被掀掉时，更是吓到全身发抖，流下眼泪。说在这里住了快20年，从来没有发生这么严重的灾情。许多受灾户也只能先撑起帆布应急，让屋里不要再漏水。民众无奈地表示，家里已经连续坏了2台冰箱，只能忍痛把里面的生鲜食物全部丢掉，损失的金额难以估计。目前也只能等风雨比较小的时候再出门购买新的冰箱。也有居民的住宅天花板跟水塔是直接被强风吹飞到附近的香蕉园里，除了住家受到影响之外，许多文旦也是泡水浮在水面上，农民的努力全部白费。现在居民只能趁着风雨变小的时候，赶快修复家园，争取尽快恢复日常生活。